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晚上恐怖怪谈。今天晚上，世界上哪一个人的恐怖经历又发生在世界上哪一个角落呢？我必须说，今天这则经历是发生在一个我从来没有介绍过的国家——孟加拉。其实孟加拉算是一个蛮有趣的国家哈，最近一直在看他的那个 YouTube 观光的一些影片哦，还蛮有意思的。好，那说到孟加拉，我相信大家会想到的大部分都是孟加拉老虎，但今天这则故事跟它无关。主要今天这个状况呢，我必须说，简单说哈，就是你住在这个地方，这块土地是新的，房子也是新的，然后你搬到这里来的时候，却发生了一些不可思议的状况。你第一个会想到什么呢？会不会是这个土地不干净呢？或者是你想要找个人来处理一下呢？但又或者是这房子的问题？但假如这些都不是的话，你会想要怎么做呢？今天这个人的经历没错，非常有意思，他就是发生在一个新的环境上，什么都没有发生过，也没有发生过意外事故，或者是有那个用不好方式了结自己生命的这些事故，这些全部都没有。那他又为什么会碰到这些状况呢？他又碰到什么样的经历呢？接下来废话不多说，介绍给大家了。我的父母在新冠疫情爆发时都住在加拿大，我当时读高中，和外公外婆住在一起，主要负责照顾他们。2020年4月，疫情变得严重，所有学校和大学都关闭了。我们为了避免他们被感染，就搬离开城市，搬到一栋位于帕德马河中央河岛上的房子。我说它很孤立，意思是它真的非常的孤立。这座河岛形状像回力镖，它的西北壁大约4英里长，也比较老，大概有30年露出水面。我们就住在这一部分，这里还有其他居民和一些树木。往北至少3英里有一个大约50人的村庄，村里每个人都拥有船，因为季风季节，岛上大部分地方都会被水给淹没，他们就会住在船上。这一侧的树木都是小灌木，偶尔有竹林，还有正好5棵高大的棕榈树。大部分的岛的这一侧都长满跟我当时身高差不多高的草。岛的南侧长约2英里，是新的，大部分还是裸露的白沙。它才出现不到1年，没有人住在那里。我们搬进去的房子是一栋老旧的铁皮棚屋，建在高高的木桩上。它只有1层，虽然搬进去时需要大幅整修，但格局很现代，有3间卧室，2间在南侧共用一条长阳台，1间在东侧有大窗户，其中1间南侧卧室和东侧卧室都有附属的浴室，它们连接着一个共用的餐厅，里面有厨房、1间公共浴室和朝北的窗户，门和露台都在西侧，所有的门都是钢制的。我住在东侧的房间，外公外婆住在南侧有附属浴室的房间。搬进去时，我们请人重新粉刷了房子，还买了一台小型发电机做供电。我外公在2018年中风，左半身力量减弱，他可以自己走路、洗澡、上厕所，但需要有人帮他穿衣服。外出时也需要有人牵手。我外婆走太多路，脚就会肿痛。我们还请了一位女佣，因为学校一开学，我的高中毕业考试就要开始了，我需要专心读书准备。她是一位当地的年轻女子，20多岁左右。丈夫去了城里后就不再接她的电话。她只读到5年级，没有正式的学历，需要钱养活自己。附着在这个地方的任何超自然力量似乎都特别针对她。她遭遇了房子里最暴力、最伤害心灵的灵异现象。她告诉我这些事，因为我们年纪相近，相处得很好，但她要求我不要告诉任何人。我会尊重她的意愿，只分享我自己亲身经历的事件。第一件事其实发生在我们刚搬进去的时候，外公外婆已经在床上睡着了，女佣还没有来。我在新环境里很难入睡，大约凌晨1点，我听到楼下传来声音，听起来像有人用棍子敲打木桩。我第一个念头是我们刚搬进去很多新的家具和东西，这只是房子在适应新的负重的声音，但声音很有规律，而且很明显是在反复敲打的声音。我开始怀疑房子的结构是不是要崩塌了，于是我拿手电筒出去查看是什么在发出声音，但我走下楼梯时声音就停了。用手电筒照屋子底下，什么都没有。
之后5月中旬，女佣来到我们家，我在房间里读书，外公外婆已经睡了，大约晚上11点，我看到餐厅里站着一个黑黑的东西或人。我第一个荒谬的念头是新来的女佣，但那东西几乎跟天花板一样高，像门一样宽，而女佣只有5英尺高，非常瘦小。我意识到这点后，再看回去，她正快速朝窗户移动，途中大声撞倒一张椅子。顺带一提，窗户有铁栏杆，她不可能直接跳出去。我冲进餐厅开灯，但什么也没有。女佣从那房间出来查看，我告诉她是我不小心撞倒的，免得她第一晚就被吓跑。我到现在还后悔对她说了那句话。从那之后，房子里开始发生各种事情。我偶尔会从眼角看到影子人，奇怪的声音像有人在外面用我听不懂的语言说话，但我出去查看时却没有人。我几乎每晚都会听到外面有人叫我的名字。我读书或睡觉的时候，感觉有东西在碰我。有时候我们的发电机会莫名其妙的关机，但那可能只是机械故障，没有东西被乱丢。但那个存在对女佣做了更攻击性的事情，她会听到用声音侮辱她处境的话，刺激她。她如果把食物放着不管5分钟，就会长满蚂蚁，而且房子其他地方完全没有蚂蚁的问题。有时候她会感觉皮肤像被刺穿，事后只发现那个部位又红又热，像被抓过。那可能只是虫咬，但在这种背景下，我倾向相信不是。有一次，他从外面被锁在自己的房间里，之后他晚上觉得在房间不安全，就试着待在房子的其他地方。他也无法辞职，因为他显然无处可去。外公外婆几乎没遇到什么事，我外婆非常的虔诚，她坚持说对阿拉的信仰保护了他们，让真正的坏事没有发生。这似乎只对她和外公有效。7月季风来临时，整个河岛完全被淹没，水位上升到通往房子的第5阶楼梯。我们的房子四面都被急流包围。外公外婆买了一艘摩托艇作为交通工具，我是唯一使用它的人，因为女佣留在家里以防万一。有一天傍晚6点左右，我用摩托艇载着杂货和发电机用的汽油回来时，有几样蔬菜从船上掉进水里。我俯身到水面去捡，听到水花声，感觉有东西爬上船。我本来要转头看，但突然被一股强烈不对劲的感觉袭击。我慢慢转头，从眼角余光看到一个黑色的东西坐在船上的另一端，离我大约12英尺远。我把眼睛往下看，避免眼神接触，等它消失。它没有消失。我虽然看不见它，但清楚感觉它在看我。过了一会儿，我伸手打开船的马达，希望移动能让它离开。它没有离开。我一路不看它，把船开到房子旁，离楼梯大约15英尺的地方，跳进水里。上楼梯后回头看，它已经不见了。我把摩托艇拖上岸，拿了杂货和汽油。那天晚上有东西用力在敲我的窗户，这本来不可能，因为窗户的另一边是开阔的水面，而且窗户至少在水面上6英尺高。2020年9月某个午夜，我发现女佣房间的门开着，我进去想要聊天，她不在。我在房子里找她，却发现前门开着。我出去后看到一条明显被压扁的草径，像有大象或水牛那么重的东西走过去。那么瘦小的女佣不可能压扁那么多草，但我还是跟着走，走了大约200码，来到河岛较新的南侧。那里我看到女佣正走进白沙地，似乎在梦游。我追上她，摇醒她。她醒来后开始哭，说她不想回房子，但她只穿着睡衣的衣服。9月的孟加拉不适合穿很多衣服睡觉，尤其在铁皮屋里。为了体面，还是让她回来了。但那天她睡在我房间的地板上。天亮前，外公外婆醒来前，她又回到自己的房间。隔天，她又像平常一样做家事，完全没提要离开的事。之后，她遭遇的事更糟糕。她做了很多事来避免成为这些力量的受害者，比如不在房子里洗澡，改到河里洗，饭一煮好就马上吃完等等。但那些东西似乎一直跟着她，一直到晚上，不管她在哪个房间，都会折磨她。房子里发生了很多坏事，我外婆不断祷告，这似乎对她和外公有效，也暂时让我安静了下来，但对女佣完全没用。有一阵子，我觉得女佣留在这里不是为了庇护或钱，而是单纯为了跟房子里面的东西作对。2021年4月，
女佣说她找到丈夫的下落，于是收拾东西离开了。之后事情变得没有那么激烈，我偶尔还是会从眼角看到东西。坐在桌边时，偶尔感觉手臂被碰了。我有一次听到很重的东西掉在地上，大声响起，我冲出去以为外公外婆摔倒了，但什么事都没有。我们4个月后离开房子，我之后再也没有遇到那种性质的灵异事件。我确实遇过无法解释的事，但那感觉跟那房子的东西非常不同。去年11月，我偶然又看到那位女佣，我们聊了一下。显然那些超自然的东西没有跟着她，但从那之后，她的生活一路走下坡。现在她无法生育，我给她了一些钱，然后继续过自己的生活。你怎么看这件事？房子从我外公盖好就一直空着，所以没有历史，土地也很新。为什么灵体会这么残酷的针对这一个人呢？好，介绍完今天这一则恐怖经历，我必须说蛮恐怖的，评分可以到 4.5 颗。为什么没有到5颗呢？为什么没有到5颗星呢？重点是他没有把女佣的经历讲出来，因为他说女佣碰到很多奇怪的事情。原本他自己所看到的这些状况，什么黑色人影啊、被碰啊，都已经很糟糕了。那假如是女佣更严重的状况，她到底碰到什么事？其实我非常好奇。他只要把这讲出来，5颗星的评分直接送给他。对啦，很奇怪，这个地方没有发生过事情，那为什么会出现家里会出现这么多灵异状况？我在想会不会这种可能？因为它是在河边，那这个河会不会就是因为毕竟我在想孟加拉啦，我不知道印度的时候不是会在河边把人的遗骸给烧掉吗？火葬在那河边，那个尼泊尔听说也会，孟加拉不知道有没有这样习俗，好像有看过耶。假如有的话，会不会这些灵体顺着水这样下来？我不知道，但很有趣，不是吗？或许我们讲的水鬼也有可能类似，不是吗？这个房子假如拿来住一个晚上，应该蛮刺激的哦。那会不会是这个女佣有问题？我不知道。那会不会是因为这个女佣是外来的人，然后在这边的土地不允许他们过来？其实我也不知道，这太多疑点了。真的，这个只要深究下去，我觉得会很有趣。对，好 ，OK， 那今天恐怖怪谈就稍微介绍到这个地方为止。那接下来是清明连假哈，我的节哈，为什么会说我的节日呢？因为大家在打清明的时候，我常看到有人打清明节，还蛮有趣的。对，所以说，那记得大家有时间，记得要去拜拜祖先哈。有时候祖先真的是会保佑你哈。好 ，OK， 那今天影片就拍摄到这个地方为止，非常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周再见，拜拜。咿呀嚓嚓。